猫身上有凸起的小肉粒，那这个小肉粒的话，我觉得要分它是在皮肤下面呢，还是在皮肤上面，就是皮肤上面凸起的呢，还是在皮肤下面？如果它是在皮下凸起的话，那最常见的呢，比如像这种，猫囊炎，还有个就是，皮下的一些，脂肪的一些异常的一些增生，非炎症性的增生，还有一点就是针剂或者是注射剂出现的一些局部的这个炎症反应，它也会出现凸起。再一个就是，如果是它在皮肤上面的一些凸起的话，或者小肉粒的话，那首先要考虑是不是这个皮脂腺的问题。再一个就是可能是像一些脂肪粒啊，或者是一些皮肤的一些肿瘤啊，都有可能会引起表皮的这个小肉粒。所以说，我觉得最简单的要从这么几个方面判断呢，它属于是哪种，或者是影响到哪个组织的这个问题。